老太婆，连个存钱罐你都买不起，还学人家存钱？哎，还是别存了吧，八辈子你都买不起。存钱罐我去做一个。暖阳下，我迎春风，是谁家的姑娘？我走在了那座小桥上，你抚琴奏忧伤。桥边歌唱的小姑娘，你眼角在流淌。你说一个人在逞强，一个人念家乡。风华模样，你落落大方。坐在桥上，我听你歌唱。我说桥边姑娘，不要做了，没人给你点赞的。会有的，那也没人关注你啊。我把你放心上啊，刻在了我心膛。桥边姑娘，老板太好看了。快手拥抱每一种生活。